Hello， 大家好，这里是 TGX 空间。前一阵子嘛，不是成王之路正式完结了嘛，集齐了全平城20位主旗的表盘。但是吧，我总感觉狮王表盘系列呢还是缺点什么。就是正当我迷茫之际呢，我看向了手里的盖茨表盘，我顿时心生一计，心中呢萌生出一个邪恶的计划。没错，就是这个。没错，就是这个，集所有二旗吃瘪之力于一身，浑身散发着这王霸之气的王权盖茨。巴特，今天呢，我们不测他。俗话说得好，想要成王呢，就必须要有仪式，而这个仪式呢，必须要完整，要有秩序。所以呢，我决定呢，收集其从G3X 到盖茨所有的二期表盘，也就是开启我们的救世主之路系列。上期的盖茨算是一个预备吧。今天这期呢，就是正式开始了。今天我们要获得的是平城第一位，就是真正意义上的二期假面骑士 G3X 的表盘。好，G3呢是亚吉托中的二期，是人类一方呢以平城老大哥空波为原型制作的这么一个人造假面骑士，在亚吉托中呢是属于人类自己的力量。OK， 简单介绍了一下 G3X， 接下来听一下单体音效。单体音效呢就是这4种。接下来呢，长按进入驱动器模式，联动一下咱们的时空驱动器。OK， 本期视频到这里呢就正式结束了，感谢大家的鼓励和支持。这里是 TGX 空间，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拜拜。